不好意思。对啦，开玩笑，开玩笑啦。然后为什么你会选这首歌？因为我还蛮喜欢他的，然后他的第一张专辑其实我就买了，呼吸，呼吸，对不对？一开始效果可以出，但是不要乱出。好不好我知道你有新的效果，好不好？但是不要硬上，硬上我很难接真。的很 surprise 呢。对。好，那我们来听这首歌曲，蔡健雅的《夜盲症》。夜盲症。